对抗武汉肺炎疫情，除了医护人员要设立做好防护工作以外，警察人员更加是感染病毒的高风险群。为了强化警察人员的防疫装备，都诚心企业透过关怀员李新泽服务处准备3000多套的防护面罩，送予彰化县警察局，让全县3000位的警察都会当有充足的防护装备。一箱一箱的防护装备送来县警察局，除了基本的嘴安以外，彰化县的警察同仁搁加了一项防护面罩。伫咧较安全哦，较袂别人讲话去喷到，口水去感染到，多一层的保护。在秀水中枢汽车零件制作业者透过管理员李生泽服务处，把总共3000多套的防护面罩送来县警察局，希望县内3000多名的警察同仁在疫情的时阵会当加一层防护。站在第一线非常的危险甲辛苦，吼，阮拢感受会到。啊，这边就是来加予咱的警消人员加一层的保护，吼，啊嘛，呼吁咱的彰化县民共同来守护着咱的彰化县。诚心的企业主讲，这项的防护面罩，伫国外是医护人员上定使用的装备，在一正轻，未造成工作上的负担。上重要的是，只要用酒精喷喷的，就会当一直来使用。3000多副的面罩，会当让全县的警察同仁拢摕着。大众新闻，中向彰化采访报道。